颂语的第3乐章。这首不是上半场就弹过了吗？没错，但对于我来说，虽然是同一首曲子，在不同的表演者手中，却有着完全不一样的面貌。透过不同的根据、不同的速度，为这首曲子带来不同的诠释。我想这是古典音乐吸引我的地方吧。那就让我们欢迎简中进所带来的贝多芬第17钢琴奏鸣曲第3乐章吧。